大家好，咁大隻眼嘅，系，好，大家好。这个我开了直播之后，发现它突然美颜增强，然后让我的整个脸又瘦了好多，眼睛又大了好多，好不习惯，所以我把它关了。现在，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子琪。稍微让大家看到后面一点点，这里是哪里呢？现在我们在摩西根山这边，等一下呢。还有一个小时我们就会开始我们在这边美国康州的 Queen of Hearts 世界巡回演唱会。我想要让大家看到后面的那个，可是它反光反的太多，大家可以想象一下，其实是我们的演唱会，好不好？那为什么我今天会在开演唱会之前就开始有这样一个 live 呢？是因为今天是我们 Queen of Hearts 世界巡回演唱会的1周年。首先在这边要公布这一个好消息，那 Queen of Hearts 这个巡演从去年4月1号在广州站开始，直到今天1周年里面呢，我们举行了30场的演唱会。那其实所有的工作人员还有包括歌迷朋友们，你们的支持都是非常重要。那今天呢，其实既然这么特别的一个日子呢，我就首先带大家看一看我们这一边的后台，因为这个场馆是非常漂亮的。首先这边有 Jam 我的这个房间，那这一边不是最特别，最特别的其实是这一边。因为呢，原路如果大家看到的话，其实一直有一个的这些讲座，因为他们其实这个场馆拿了好多奖。然后大家看一下前面这个是非常非常漂亮的红地毯，哇，大家想象过吗？在做这个演唱会的途中，我们都是一直在走红地毯的。好，然后这边呢让大家看一下，就是 band 的这一个休息间。然后我们继续往前走，这个有 hummingbird 的休息间。里面的人都去哪里了？肯定是因为他们太勤劳工作，所以现在他们都在执行他们的任务。现在我想要带大家去的其实是游览一下这一个后台，等我一下。好，稍微带大家看过这个红地毯后台之后呢，我现在要带大家去看另外一个比较我觉得非常是特色的一个地方。怎么我们好像在这个后台里面走来走去的，好像是在参观旅游景点。哎，前面我又遇到另外一群人了，让大家看一下，这里是他们歌迷合唱团，美国的歌迷合唱团。对对对，我现在在 live， 拜拜。好，然后这边给大家看一下，等一下呢，一个小时之后我们就在这里开演唱会。好，然后要带大家去看另外一个，好，又见到他们了，拜拜，又见到他们。好，前面这里有一个非常特别的一个地方，为什么嘞？因为像我刚刚说的，这个场馆呢有好多好多很厉害的一些音乐人啊、表演家，他们在这里都有办过演唱会，所以呢现在大家去看的就是这一道墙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一道墙有什么厉害的地方。哇，超级多人在上面签名，其中有我来找找看，其中有我很喜欢的 Sia， 大家看到吗？然后我开
怎么开另外一边，我想要让大家看另外一边。好，好，西亚还有好多好厉害的，上面有 Selena Gomez 的，有 Ariana Grande， 然后这边有 Joss Stone， 还有好多。Hi， 这是我的乐队。Hello，You're on live 好。然后现在呢，我自己也会跑上去签一个名。流血的 Q， 怎么有点搞错了我们的演唱？